心明善男女，今闻悟后莫迟疑。后师点化托苦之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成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彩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当改助善科。科成过后普海豪，士农及公苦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托古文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灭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不入前缘亨利贞。诵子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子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没电了，重开啊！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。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养运大同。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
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太白杨韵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。26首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当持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既人请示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后莫迟疑。受师点化托付之，学至中庸并。心诚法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以正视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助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世安宁，不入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不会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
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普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滚圆古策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吾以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车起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后，后再后三后四后五后六后七后八后九后10后熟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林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
愿愿将将以以上上诵经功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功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回向于天地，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回向先于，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回于向于父母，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回女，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地佛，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祈求止战息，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祈求风风调调雨雨顺，顺，国国泰泰民民安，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世道，所至导，正词昭格采纳。圣慈圣昭慈格采昭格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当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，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后水间学习导读到这边，谢谢大家晚安。谢谢佩仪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回向哦。晚安，佩仪晚安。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组长晚安。感恩感恩护前的慈悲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。晚安晚安。感恩前贤们，感恩前贤们晚安。优秀的前贤们晚安哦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黄领任晚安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